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，开始上班。怎么了？冲一下，怎么搁前面开歪了？咋不亮？挂车不亮，主车亮，跟咱开完没关系。主车亮的话，给挂车跟咱没关系。你双闪打开，双闪给亮，没有一个亮的挂车啊。有可能主车挂车不打铁呗。我看这边位置有没有打铁。有的手跑高速，在后面没动，现在害怕了，王主任。害怕。那个头子不行了，那个头。头不行，换头子。那你换是一套，连线的一套的，没单买那头了。就这个头不行了。他那你看，咱开直接掉。给你换一根吧，这个线。你看上面我给你拿一根线吧，拿个新线插一下试一下子。哎呀，这样也挺难的呀。有可能就是线头的毛病。你这个线咋样？一样的。不一样。那心里一拉不要上我的。你开个票，不开票你报不掉是吧？那怎么了？没有刹车灯是吧？后面的小灯转向都亮吗？有啊，去没刹车。这两天是什么线？那个这是以前编下的那个线，这是以前编下的，那不影响的。刹车踩了是吧？我知道，我量一下这边有没有电。你看这里面烧成什么样了？所以说你不看的话，你只能知道吗？你上去踩刹车了，踩刹车，松掉吧。对，看一下保险，看一下，那里面都烧糊了。我还得给你全部量一遍，别那样整了。连电了，你不要关，这灯打开，你别老是关灯，它后面连电了。你小灯双闪打开，后面红的也闪，它串电了，你先打开，不用关。好了，都亮了，亮了。多少钱嘞？50。啊？50。怎么了？啊，你新挂呢？啊？新挂车了啊？上去看一下。这个好不容易拆下来，过来能弄。新过就过了是吧？这挂车啊？这个新的也动了。啊？这上紧那一螺丝不着，它原来都是松了，可能单门松的。有一个机有一个机那个没有卡不住了，换一个吧，你要不？我的乖乖，是谁整的？怎么整的颜色都一样的？我以为那抖音上面的视频是你老婆拍的，发现是你自己拍的是吧？我以为你老婆拿着拍的，知道吧？碰到粉丝了。拍照找老板收钱。这个车换2个大灯，加修电路。拆螺丝，拧螺丝。这个插头一定要粘起来，不然容易进水。起火，完美。是你的车吗？喷这里不喷水是吧？喷水电机都不转啊，上哪能喷出来水去？这也没有水了。水啊！你看一下加的，要不要加的水试个里边，万一被漏了，轱辘被烂了。哦，水是满的呀。这个电机坏了。
现在里边，你就搁这里边打量，这个线跑到里边，能老给断了，看到吗？哟，秀快完了，上哪还得活动去？啊，这样。你帮我拿一下子，我怕被掉了一下，摔断了。好，氧化的通老根。你那个不好吧，还是哪里菜？OK， 好了。今天送工费连点击一共80块钱，一共80，正好。下班，又是一天。